频剪辑的万能公式、素材和音效。素材添加的万能公式你知道吗？像我们平常剪辑的视频，如果不会合理的去使用素材的话呢，那你的视频呢就会普普通通啊，平淡无奇。但是如果说你知道素材和音效正确的添加方法，那将会让你的视频啊锦上添花。那接下来呢，达达给大家演示一下几种不同情况下添加素材的方法，希望呢对你有所的帮助。好的，我们来到剪辑，大家可以看到这是一段雪景的素材，但是呢这一段素材上面呢并没有下雪，那么我们怎么能够让它进行一个下雪呢？在下方呢，你可以找到画中画、新增画中画，然后选择右上角的素材库，点击素材库，我们直接在这个放大镜这边呢搜索雪字，来搜索完成之后你会发现里面有非常多的雪景，有横屏的，有竖屏的，像这种有车灯灯光下的，根据你的一个素材情况呢去选择。那比如说我就选择第一个，选择好之后把它添加进来，你记住先用双指把这个素材放大，让它填充满。如果说这个素材它是有声音的呢，你就把声音调节到0。然后如何让这两个画面融合在一起我们可以在下方点击混合模式，选择这一个叫绿色的混合模式，那么这一个黑底呢就会消失，打个勾。好，那么我们再来看一下，天空中就下起了小雪了。但是呢，这样子的融合它还是没有感觉在雪景中间的感觉。那我们可以返回一下，再点击左下角这个音频，选择第三个音效，然后呢，大家在放大镜搜索一个雪的一个音效搜索一下。搜索完成之后，你记得听一听，它有很多不同的雪的音效选择一个你觉得最合适的一个下雪的声音来点击使用。好，记得把结尾处进行一个分割对齐，那么这个效果就完成了。接下来我也导出给大家看一下它的一个效果。好，第二段大家可以看一下，这是一个江南水乡的视频，那么我们也可以让它呢下起小雨。点击画中画，新增画中画，同样的方法呢，点击素材库，那么我们可以在放大镜你就搜索单独的一个雨字搜索完成之后还是同样的，它有竖屏的，有横屏的，有这种屋檐下的，对吧？还有狂风暴雨。那我们挑一个细细的一个雨滴来把它添加进来。添加完成之后把它进行一个放大然后呢混合模式调节这个绿色，同样的呢能够去除黑色。那你们看一下，雨呢就已经下起来了。如果说素材时间不够那你可以滑动到结尾，把这个素材给复制。在复制之前，你先记得如果说它有声音，把音量呢先拉动到0，打个勾。好，然后我们再去复制1次、2次、3次，直到素材超过咱们的视频，然后把多余的这个部分呢来选中它进行分割删除。好，那么音效也是一样的点击左边这里音频，点击音效。那么雨的这个素材，我们就搜索一个雨的一个特效一个音效你可以听一下，有这种小雨声，有点大了。我们可以来一点小雨的声音还有淅淅沥沥的小雨声。选择一个符合咱们这个视频的，那我就选择这个点击使用。音效选完，记得结尾处多余的部分分割删除。那么我们也来看一下它的一个效果吧。前面两个是教大家如何去添加咱们的环境，那么这一条呢，咱们教一下大家怎么去添加咱们的一个物品，像动物人物。点击画中画，新增画中画，来找到右上角的素材库，我们可以在放大镜搜索一个像鸟，对吧？搜索天空中像这种绿树上有鸟，那我们比如说选择这一个雁群鸟群，咱们把它添加进来，因为它是有声音的，音量呢拉动到0。然后像这种白色的底，我们点混合模式就不是选绿色了，白底呢咱们就选择变暗，打上小勾，来把它放大到合适的一个位置那么这些小鸟呢可能太小了还看不清，那我们可以再点击画中画，去素材库里面咱们去搜索一个比较大一点点的鸟来搜索，找一个比较大一点点的这样子的一个有目的鸟，你看这个绿目的一个大雁，对吧？大鸟，咱们把它添加进来。这个就不用找混合模式了，因为它是绿色的，所以咱们左右滑动，找到这个叫抠像的功能像纯色的背景呢，咱们是可以点这个抠像，选择第三个色度抠像，
你把这一个光标移动到绿色，你看绿色就会消除啊，强度可以拉一拉，阴影可以拉一拉，打个勾，你看这个小鸟呢就已经出来了，对吧？然后呢，咱们为了让它飞起来，你可以左边在这个地方啊打上一个关键帧，点击这个视频打个针，然后呢去结尾处啊，去右边啊，也不用到结尾吧，咱们在中间打个关键帧，让它呢飞出去。飞的过程中间呢，可以让它稍微放大一点点啊，然后飞到这右边消失不见。那么大家可以看一下啊，鸟就这样子就飞出去了，对不对？好，结尾处这些多余的部分啊，咱们记得要它对齐一下。刚刚加了一个鸟，那么接下来我们再加一个人物，我们也可以点击新增花荣花，你去素材库啊，搜索一个在公园里面走路的人物，来搜索走路2个字。搜索完成之后呢，这有横着走的，对吧？这是横着走的，咱们找一个竖着走的。那么这个呢是竖着走的，然后把它添加进来。绿幕呢，同样的方法呀，你去找我们的抠像功能啊，点击色度抠像，移动到绿色板块，拉强度呀，拉阴影，打个勾，人物就抠出来了。但是这个人又太大了，那我可以把它干嘛呀？把它缩小一点点啊，移动到这个马路的正中间啊。那我们去结尾处啊，把这个多余的这个素材呢，给它进行一个对齐、分割、删除啊。那么这个视频啊也就差不多了。最后结合音效。点击音频，点击第3个音效，因为有一些鸟类的声音，那我们可以在放大镜搜索这个大自然3个字，因为大自然它有环境声，也有咱们的鸟叫声啊，咱们选择其中的某一个进行一个添加，记得也要对齐。那么我们最后看一下它的一个效果吧。好的，本期视频呢就制作完成了。如果说大家觉得达达讲的还不错，你还想学习更多更完整的剪辑干货和变现小技巧的话呢，你也可以给我点个关注，然后留言个666支持一下。我看到的这个支持，也会给支持的粉丝分享一个完整的实操和我的一些经验见解。那我们下期再见吧，拜拜。